Hello， 大家好，我是木卡，我现在呢位于广州车展的现场，现在呢我在 3.3 展馆的标志展台，在这个展台我要说什么车呢？就是我身边的这一台全新4008，在今年的 CCPC 中国量产车性能大赛中，这一台车呢它夺得了150,000元及以上的紧凑 SUV 中的年度冠军，说明这台车实力不俗，所以我们今天一起来看一看全新的4008究竟有什么亮点。其实我身边的这一台全新4008并不算是全新的车型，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这是一台概念版的车型。什么概念？它是一台共创版的车型。未来呢，这台车的价格以及它的命名方式还有它的配置都将由它的用户来决定。它的售价呢将会在12月份公布，然后它的名字呢将会由车主来选择，然后它的配置也是由车主来提议，他们喜欢什么配置就给它增加什么配置。其实这台车的动力和现有的4008没有太多的变化，它都是 1.6T 或者 1.8T 加一个爱信的 8AT 的组合，而且它整个底盘也是没有改变。而且这台车我想说的它的一个亮点呢，就是它的最小转弯半径只有5.3米，那对于一些开车的小新手来说真的是非常方便了。那我们再来看一下车内吧。这台车的内饰呢采用的是 iCockpit 唯我座舱，然后这个唯我座舱什么意思呢？就是一只手可以涵盖所有的区域。但我不得不说，虽然这个方向盘来自于我们赛车的方向盘，但是对于我们日常驾驶来说尺寸还是有点小的，需要适应一段。那它的配置我就不用多说了，因为这台车未来的配置会怎样我们都不知道，所以我们看一下它后排的空间吧。那么本人身高1.67米，现在呢就是我在4008的后排坐了之后整个空间表现。那么如果你期待的是更好的4008，那么欢迎大家到12月份等待全新共创版的4008问世，那个时候你可能会拿到一个配置更齐全更适合你的一台4008。那么这台车我们就说的差不多，我们下一个展馆见吧。